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 Story Learning Chinese with Annie。今天我又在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和大家一起分享我的旅行。最近我在新加坡，旅行。现在我在新加坡的圣淘沙岛。圣淘沙岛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地方，因为它是在亚洲最南边的一个岛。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方向应该是印度尼西亚。非常的幸运可以在这儿住很长的时间，所以可以去很多的漂亮的地方。那以前我有朋友告诉我，他们说如果你住在一个地方很长时间，那可能你对这个地方太熟悉了，所以你不知道哪儿是最好玩的地方。因为新加坡是我第一次来，我会看到很多不一样的地方，我会去很多有意思的地方，我会看到很多和别的国家不一样的东西。我想和大家一起分享，我觉得新加坡怎么样？新加坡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什么样的国家？那我也希望大家可以听听我的故事，可以帮你们更好的了解新加坡。那你准备好了吗？我们开始吧。那现在我在这个沙滩上，后边有很多的这个应该是棕榈树，然后大家也可以看到有很多的人在这儿打沙滩排球，所以这个沙滩很干净，很漂亮。好，这是我觉得我非常喜欢新加坡的一个原因，就是新加坡非常的干净，所有的地方我觉得都很干净，不管这个地方人很多还是人很少，都很漂亮，非常的干净。那我们先说说新加坡这个国家，差不多70%的新加坡人是中国人，是华人。那也有很多的马来人和印度人，还有差不多5%的住在新加坡的外国人。所以很多的新加坡人他们可以说英语和中文，很多的中国人来新加坡旅游会非常的方便，因为很多的新加坡人很多的地方都可以说中文。在很多公共的地方，比如我们坐地铁的时候，或者是在饭店，很多的菜单我们都可以看到有英语有中文，比如在地铁上还可以看到这个印度语，所以有很多的语言。但是在新加坡，大部分的人工作的时候他们会说英语，用英语交流。很多的人在家里，他们会跟家人用中文或者是用马来语交流。所以我觉得新加坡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国家。在这儿你可以吃到各种各样的各个国家的好吃的东西，有很多种中国菜、马来西亚菜、印度菜、泰国菜等等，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国家。第二个，我觉得新加坡非常好的一个方面就是公共交通真的太方便了。如果你想打车，那在新加坡、在泰国、在马来西亚，在很多这样的
东南亚的国家，很多的人他们会用那个 Grab， 所以如果你在这儿打车，那你要先下载这个 APP 叫 Grab， 打车非常的方便。我觉得在新加坡的公共汽车和地铁特别方便，在公共汽车上没有很多的人，或者是用手机付钱，所以上车和下车都需要刷卡或者刷手机。坐地铁的时候，所有的这个地铁站，比如像残疾人、老人，或者是这个妈妈推着孩子的婴儿车，像这样的人可能坐地铁不太方便，但是呢，在新加坡有很多的这种特殊的通道，比如你可以坐电梯上下，非常的方便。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在新加坡很好的一点。我觉得老人啊，或者是带着孩子的人，我觉得坐地铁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在新加坡差不多所有的地方，我觉得坐地铁都又便宜又方便。我在新加坡的旅行的第二部分，那我想跟大家分享第二个我特别喜欢的，我最喜欢的新加坡的一个地方之一。那这个就是新加坡的植物园。植物园就是有树有花，这些都是植物，所以这个地方是新加坡的植物园。我非常非常的幸运，住在新加坡的时候，我住的地方，在植物园的附近，很多次我可以来植物园走一走、散步。早上的时候比较安静，有很多的人在植物园里边锻炼、遛狗，带着狗走一走、遛狗。有很多的父母带着孩子来散步，来这儿玩。在植物园里边有6万多种植物，真的是非常大、很干净、很漂亮的一个地方，非常值得看一看。在这儿有一个很漂亮的房子，因为天气有点热，我在里边休息一下。大家也可以看到，基本上都是绿色的，但是天气比较热，很潮湿。上次我在植物园的时候，可能是中午，我试试去打电话，但是我的手机自动关机2次，因为这个天气太热，所以这个电池要保护手机，在打电话的时候可能会用比较多的电，所以这个手机它会告诉我温度太高，现在这个手机不能用了。试试在一个比较凉快的地方休息一下。新加坡是一个很适合家庭的地方，如果你有孩子，可能会觉得在这个地方更容易。这个城市不是很大，但是非常的安全，比如有很多的地方你可以带孩子去玩，非常的方便。所以我觉得新加坡很适合有家庭的人。但是也有很多的人告诉我如果你住在这儿时间很长，可能会有一点无聊。哇，在我的后边有一个很漂亮的湖，这是一个湖，在这儿有一个亭子，我已经在这儿逛1个多小时，真的太漂亮了。我觉得这个公园特别大，而且是免费的。有一句话很有意思，就是说世界上最好的东西都是免费的。我觉得对，让我有点吃惊，因为这么漂亮的地方是免费的。因为我知道如果想让这个地方特别的干净，把这个地方安排的很好，就是其实政府需要花很多的钱，很多的人去维护这个公园。
所以是不太容易的。我觉得大家也都非常好的去保护这样的地方。我在这儿看到了一种很特别的树，这种树可以看到它有这个刺，在树上长了这种刺。我从来没有看过，从来没有看过，这是第一次，所以在这儿可以看到很多热带的很特别的植物。哇，我在这儿休息一下，可以听到很多的鸟叫啊，虫子叫啊，虫子的声音。对，就是真的是感觉在这个大自然里边。今天其实温度比较高，其实每天差不多在这儿都是30多度左右，非常的潮湿，非常的潮湿。但是因为在植物园有很多的树啊，这个又看到了这种带刺的树。对，因为有很多的植物，所以在这儿还是比较凉快的。我觉得在植物园里边的这个温度可能会比外边可能要低几度。我发现一个我觉得很有意思的事情，我非常怕蚊子叮我，到所有的地方我都会有这个问题。夏天的时候，在这种热带的国家旅行，我总是会很担心被蚊子叮，或者是蚊子叮我的皮肤过敏会肿，会有这个蚊子包，比如像在腿上啊，或者是在胳膊上，所以我总是会穿长袖的衣服或者是长裤子。当然在这样的地方特别的热，但是没有办法，所有的地方我都会带着这个东西，驱蚊液。在新加坡这个情况好一点点。对，我问我的朋友，他告诉我，他说在很多的小区，但是在植物园，比如像这样的地方，当然我觉得可能会有比较多的蚊子，但是比如在很多的小区，他们都会喷这个药，被蚊子叮的这样的情况，在这儿好一点点，所以这个是让我非常高兴的事情。先可能会喷一些驱蚊液，但是我穿短袖或者短裤不是非常大的问题，这一点让我特别的高兴。我现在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哇，在地上有这么多的蚂蚁。可能我想要说几个我在这儿旅游了几天以后，我发现很有意思的一些地方。第一个呢，就是新加坡，它都是在左侧开车的，跟英国、马来西亚是一样的。那如果你走路的话，可能是在这个马路的左边走。在坐地铁的时候排队，很多人都是在左侧排队。这个跟中国是相反的，因为在中国是右侧开车，比如坐地铁，我们排队的时候在右侧排队，在马路的右边走路，这是第一个我觉得不一样的地方。第二个呢，就是关于新加坡的物价。新加坡的物价我觉得是比较贵的，在中文我们有一个词叫做穷游，就是你没有很多的预算，你没有很多的钱，去旅游的时候可能你不太想花太多的钱。那新加坡真的不是一个穷游的国家。东南亚的很多的国家，比如马来西亚呀、泰国、印度尼西亚的巴厘岛，我觉得它的物价会非常的便宜。你住在酒店、吃饭、买东西等等，它的价格可能会比较便宜一些。但是在新加坡真的不适合穷游，因为很多的东西都是进口的东西，所以它的物价会比较贵。我觉得最贵的应该是房租，就是租房子的价格。租房子是非常贵的，而且现在听说每年都会涨。所以我觉得新加坡当然是有很多的好处，但是呢，我觉得生活的压力应该也很大，就是生活的费用会比较高一些。第三个我觉得非常有意思的就是关于这个吸烟的问题。我觉得在新加坡这个吸烟的
地方是非常严格的，就是在法律上有非常严格的规定。比如当然在植物园，在这儿你不可以吸烟，不可以抽烟，是禁止吸烟的。所以如果你在这儿抽烟，可能他会罚款，应该是2000新币，是非常非常多的钱。你会看到很多的这个标识，很多的牌子告诉你在这儿禁止吸烟，或者是在公共汽车、在地铁上都是有非常清楚的这个标识。我看到很有意思的是，在新加坡的这个中心有很多的这个大楼，很多的办公楼。我看到很多的人，他们会在楼下，在1楼的外边抽烟，但是在外边他会有一个，他会画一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是你只能在这个范围，里边抽烟。所以真的有很多的人，他们就是在这个里边抽烟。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严格的规定。还有比如像过马路你要等这个红绿灯，如果你没有遵守这个交通的规则，可能也是有非常严格的规定，是开车过马路等等等等。比如在公共汽车上，我觉得很有名的一个牌子就是你不可以带榴莲，这个榴莲上公共汽车。我觉得这些都是为什么非常的有秩序，大家可能都知道我要这样去做，我可以这样做，我不可以这样做，或者这样的情况是禁止的。所以是因为法律更严格。在植物园里边还有一个值得看看的地方，就是兰花馆，是国家兰花馆。兰花呢是新加坡的国花，所以在这个兰花馆里应该有各种各样的很漂亮的兰花。但是今天的天气太热了，所以已经快到中午，那我打算下一次我会直接来这个兰花馆去看一看。现在我已经在新加坡的机场，那很快我的飞机就要起飞了。在飞机起飞之前，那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经历。新加坡的飞机场真的非常的高效，非常非常快。因为我听说新加坡的机场附近有很大的商场，那我特意专门提前4个小时、4个半小时，我到了机场，我到了 T3 航站楼。从 T3 航站楼，我坐这个小火车，坐这个小火车是免费的，你可以到 T2。我觉得这个小火车很漂亮，因为可以路过这个很大的商场，叫做星耀樟宜座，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商场。那如果你坐这个小火车，你可以路过这个商场，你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瀑布。所以我很推荐大家，如果有足够的时间，你可以坐这个小火车从 T3 到 T2， 我会再坐小火车到 T1 航站楼。那这个我说的非常大的商场叫做星耀樟宜，是离 T1 最近的商场。这个如果你有时间，我觉得可能大概需要1个小时左右，那你可以在这个商场里边逛一逛。我希望你可以留出足够的时间到这个商场里，非常漂亮，因为商场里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很大的瀑布，你可以看到这个瀑布。当然在瀑布的周围有很多的树，有很多的花。这个很大的商场一共有8层，所以上边4层，下边4层。那上边的4层都可以看到这个瀑布。你可以买东西、吃饭，在这个商场里有几十种
各个国家的美食，那你都可以尝一尝。今天我吃了日本菜，我看到有韩国菜、中国菜等等等等各种各样的美食。还有一个让我非常非常吃惊的就是新加坡的入境和出境特别方便。入境的话只是很快的这个安全检查，把你的行李放在机器上。然后入境的时候你需要把护照放在这个机器里边，我觉得可能只需要1分钟左右就入境了，真的太方便了。我觉得这个新加坡的出境和入境真的是世界上最高效的国家之一。这个机场里边，我后边这个是吸烟室，这个都是登机口。到了登机口之前，你也可以看到很多的免税的商店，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到了新加坡可能转机那你没有太多的时间，我觉得在机场附近有几个小时，那你也不会觉得非常的无聊。另外的一个，如果你有更长的时间，从机场到新加坡的中心也是非常快的。我真的推荐你可以去新加坡的中心逛一逛。我的后边这个是登机口，那会在登机口会有第2次的安检，这样的方法非常的聪明，因为登机的人没有那么多。我觉得这个是为什么很多的人觉得在新加坡出差会那么的容易和方便。那我也想跟大家介绍我另外的一个新加坡的好朋友，因为差不多每天我和他见面。这个就是游泳池。在新加坡很多的小区都会有一个很大的游泳池。我觉得因为天气比较热，不管是早上、晚上、下雨不下雨的时候，游泳池都是非常方便的，因为天气很热，会很舒服。你很快的游泳运动，而且这个在小区里，所以你可以在家换衣服，很快的到这个游泳池，非常的方便。所以差不多每天我都会来游泳池游泳运动一下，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幸运。但是有的时候我也想一想，如果我住在这儿，可能我会觉得这个游泳池一直在那儿，没有什么特别的，所以可能我不会珍惜。但是现在我会想，我只在这儿住几天，可能住一段的时间，很快我会离开，那我就每天都会在这儿游泳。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旅行的另外的一个好处，因为在你的每天的生活可能跟你旅行的地方不一样，你会觉得更有意思。在这儿呢，有一个很大的游泳池，周围有很多很多的树。在这边也有一个儿童的游泳池，为了孩子，因为这个水比较浅一点。好的，那我也很高兴可以跟大家分享我的旅行。我希望大家可以看我的视频学习中文，也可以了解新的城市、新的国家和新的文化。那我希望你们喜欢我的频道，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请你点赞并且订阅这个频道，因为每个星期我会有新的视频。我是安妮，我们下次再见。